孩子咳嗽、打喷嚏，警惕呢风寒伤肺。中医说，过敏性鼻炎跟肺、脾、肾3个部位呢都有关系，肺和鼻子是连着的，所以呢鼻子的毛病呢首先看肺。小孩肺气弱，容易受风寒，让这个肺更虚，鼻子呢就得不到温暖，然后就出现鼻塞呀、流清鼻涕呀。如果肺受了风热邪气呢，鼻子呢也会塞，但流的呢是浊涕。肺气虚寒的呢，孩子会出现鼻塞、流清涕。孩子鼻子痒、打喷嚏，他们平时呢就容易感冒、爱出汗，或者是受了风寒就更容易发病了，还出现什么怕冷啊、怕风、不爱出汗，舌头呢颜色偏淡，舌苔薄白。所以呢，家长们，孩子们有这些症状的时候呢，要及时护理，保护好孩子的肺，让他们少受风寒。